我讲其座三之四的第八子，如图，已知角 AB 柱等于三十度，角 AC 柱等于四十五度，角 A 柱 C 等于九十度，如果 BC 等于六求 C 柱。然后这个 AB 柱这个大直角三角形，因为这角 B 等于三十度，所以然后又角 A 柱 C 等于九十度，所以角 BA 柱就会等于六十度，所以这就是一个三十度、六十度的直角三角形，所以 B 柱比 A 柱就会等于刚刚三比一。然后假设 C 柱等于 x， 然后角 A 柱 C 又等于九十度的话，角 CA 柱就会等于四十五度，然后这里就有一个等腰直角三角形。所以如果 C 柱等于 x 的话 ，A 柱也会等于 x。然后因为三十度、六十度的直角三角形里面，六十度对角边比三十度对角边是刚刚三比一，然后三十度对角边是 x， 然后六十度对角边是 x 加六，所以 s 比 x 加六等于一比刚刚三，然后求出来 s 就会等于三刚刚三加三。